欢迎收听华瑞投音观点。在宏观交易的高端局里，判断对方向其实只赢了一半，剩下的一半叫做如何熬过等待的成本。法国巴黎银行报告显示，投资者目前面临的最大挑战并非看不准大趋势，而是如何让投资组合在漫长的震荡期中既能维持当前的获利现金流，又能同时布局未来可能爆发的极端波动。这就像是一场极其精密的高空平衡动作，交易员必须在获取稳定性与博取爆发力之间找到黄金交叉点。法巴银行目前正在执行一套精密的剧本，透过层次分明的资产组合，一边领取稳定的租金收入，一边手握通往未来大行情的入场券。法国巴黎银行报告显示，这套策略的核心布局体现了投行交易员对平衡的极致追求。核心结构被精准地拆分为两个互补的部分。第一部分是扮演租金收集者的角色，重点放在法国与西班牙的2年期国债利差交易。交易员将这种结构称为利差收窄交易，也就是看好法国与西班牙之间的利率差距会进一步收缩。华瑞认为，这在逻辑上就像是当一名具备前瞻性的专业房东，在等待房价随着城市发展而上涨的长期过程中，你必须先确保每个月都有稳定的租金入账，用这些预期内的现金流来支撑后续更大的资产配置。在债券世界里，这种透过持仓就能产生的收益就叫做正向利差。为什么法巴银行在这个时间点需要如此强调收租的动作？法国巴黎银行报告显示，他们的交易团队目前正持有一个规模庞大且属于中长期的10周年蝴蝶型交易组合。这个组合里面复杂的涉及了意大利、法国与德国的国债。然而值得注意的是，这项具备高度战略价值的交易目前正处于负向利差的状态，也就是说，每一天的持仓都在消耗资金。华瑞认为，这就像是你拥有一辆全球限量的极具增值潜力的古董超跑，虽然你可以预期未来的转手价格会暴涨，但现在每天将它存放在恒温车库，委托专业人员维护的费用可能就高达$100。为了抵消这些昂贵的车库费与维护成本，法巴银行灵活地选择买入2年期的法国国债，并同步卖出2年期的西班牙国债。透过这种方式建立起一个正向利差的覆盖层，利用每天收取的利差租金来支付其他大宗交易所需的保养库存费，确保机构能优雅地留在场内，而不至于因为资金的持续失血而被迫提前下车。在确保了坚实的收租基本盘之后，法巴银行的第二步是精准锁定市场低报价的机会。法巴认为，现在是切入低价伽马的绝佳时机。在期权的专业术语中，伽马衡量的是期权价格随着底层资产波动而变动的速率，也就是我们常说的获利爆发力。目前，欧洲债券收益率正处于2023年的高点，这不仅意味着债券价格正处于历史性的超跌低位，同时市场的隐含波动率也因为近期的暂时平静而大幅回落。法国巴黎银行报告显示，他们正在积极买入6月19日到期的短期接收者期权。这类衍生工具本质上是在买入一种权利，如果未来欧洲的利率出现超预期的大幅下跌，这份权利就能为投资者换取极为可观的高额回报。法巴认为，选择6月19日这个到期时间点具备极高的战术价值，因为这份保险合约完美覆盖了所谓的央行超级窗口，包括欧洲央行、英国央行与美国联准会都将在6月份召开关键会议。目前市场的定价显然低估了央行转向的可能性，而这份低报价的伽马就像是在保险费处于历史低点的时候，为自己买入一份万一发生大行情就能获得高倍数赔付的保单。华瑞认为，只要其中任何一家权威机构在会后声明中暗示降息速度可能快于预期，原本低廉的期权价值就会因为伽马效应的启动而迅速喷发，将原本平淡的波动转化为惊人的获利加速器。这笔被法巴银行视为高胜算、高报酬的非对称交易，其背后的数据逻辑展现了极高的安全边际。法国巴黎银行报告显示，这笔期权交易的损益平衡点设定得非常宽容，只需要欧洲债券利率向下移动 7.7 个基点，整笔交易就能开始产生利润。华瑞认为，在目前全球宏观经济数据频繁超预期，利率单日震荡动辄达到10到20个基点的当前环境中，这 7.7 个基点的门槛显得极具吸引力，几乎可以说是一个只要市场稍有风吹草动就能跨过的低门槛挑战。法巴银行目前的入场成本设定在 67.5 分，而预期的目标价则看在 1.6 元。
这背后代表的是潜在收益率预期将超过 130%。这种布局最精妙的地方在于，如果6月份各大央行最终选择保持沉默，交易者的损失也仅仅局限在当初支付的那笔微小的权利金。但如果央行态度出现任何细微的鸽派转向，这笔交易就会瞬间从防御状态转化为极具侵略性的获利引擎。华瑞认为，法国巴黎银行的这套交易剧本是专业资选管理的教科书级典范。它并非单纯的投机，而是利用短期法国与西班牙国债的组合建立起防御性收租体系，再将这些收来的租金精确地投入到具备高爆发力的6月央行会议埋伏区。这种双层叠加的架构极其优雅地解决了长期宏观布局中现金流枯竭的问题，有效平衡了当前的生存需求与未来的翻倍机会。在接下来的几周内，投资人应该将所有目光集中在6月中旬的央行窗口，因为那将是决定这场低成本 gamma 博弈能否最终兑现10倍获利潜力的关键时刻。在当前利率维持高位且市场波动率被明显低估的特殊环境下，这种透过正向利差养活高杠杆期权的布局逻辑，正是聪明钱在面对宏观风险时最值得我们参考与学习的防身术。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感谢各位的观看，希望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启发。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内容，欢迎追踪华瑞。若您对加入华瑞有兴趣，或是想要与我们进一步联系，欢迎随时与我们联络。